大家好，我是国外修禅。这个视频呢，咱们重点点评煤矽能源放大参数。那么，煤矽能源当前是逃顶还是抄底？放大参数是该低吸还是该纠错？为什么？咱们先看煤矽能源。首先呢，修禅的态度还是非常明确的。对于煤矽能源来讲的话呢，咱们在不同的节点上啊，那么在10.02的位置呢，讲到是5分钟趋势下跌趋势背驰一类买点。然后呢，走一个5分钟的盘整上找卖点，而后呢，这5分钟的盘整发展成为30分钟级别中枢。对应的话呢，可以继续跟140天均线不破，后面的话呢，冲高之后回落30分钟级别3点买点附近。那么在这个节点的话呢，再往上，当时讲到呢，不管是从日线的维度，还是从30分钟的维度来讲，已经是找卖点，不能再去买了。为什么呢？因为从10块钱到19已经接近翻倍，而且的话呢，在上涨的过程当中，那么呢，一定不是说找买点的。好，那么而且呢，在这样的节点当中讲到呢，对于短线超短的视角来讲，顶多用一个是单阳不破，一个是趋势线的一个视角。这个位置的话呢，对于五均而言，讲到呢，如果说短线的视角五均不破，你顶多守一下五均，破的话呢，短线可以先离场。好，那么呢，尤其是前面出现这样的顶分破五均之际的话呢，实际上就是一个卖点。不管是从30分钟级别的视角，还是从日线的维度来讲，这就是卖点。卖点呈现过之后的话呢，那么对应的，因为有的朋友他可能没有。对顶分没有概念，然后的话呢，没有应对的，顶多手上守一下下方的这样的一个趋势支撑。那么今天是属于再度破位，所以说呢，对于煤矽能源的态度呢，咱们前面在这样的节点提醒什么呢？逢高以减为主，以卖为主，以跑为主，而不能再去买。那么当它出现顶分破五均的时候呢，这是卖点。然后呢，反抽的话呢，这个位置也是讲逢高以减为主，不能着急去低吸。为什么呢？反弹力度比较弱，而且呢。出现顶分是强顶分，强顶分的话呢是放量阴破五均的一个走法。那么今天是属于再度破位，再度破位的话呢，那么对于煤矽能源的一个态度的一个视角来讲的话呢，前面在这个位置就提醒以卖为主，在这个节点的话也是卖点，在这个节点的也是卖点。大家会发现呢，其实节奏比精度更重要。在某一个区域，在某一个节奏当中，或者在某一个阶段当中，是以卖出为主还是以买入为主，这本身就很重要，比具体的某一个价格某一分钱一毛钱更重要。所以说当前对于煤矽能源来讲的话呢，个人认为依然是以避险为主，这个位置的话不能着急去低吸，也不能着急去抄底。为什么呢？日线一笔下的发展当中，目前为止呢是属于趋势线的再度破位，趋势线的再度破位的话呢，那么这个节点肯定是不能作为买点来去看待的。最起码呢，下跌你要看到30分钟级别的背驰，催生5分钟级别的这样的一个买卖点的视角。这位置呢，一完全可以继续想往下；二的话呢，即便下方这个交替整理位的位置，在这个节点呢，即便呢下跌之后，这位置呢有所停顿反抽也是找卖点的。所以这个位置呢以避险为主。好，这是对于煤矽能源的态度。但是你要是用咱们前面讲过的一些方法去巩固的话呢，那么前面在上冲的过程当中，它已经呈现了列出非常明显的30分钟 MACD 顶背离的一种态势。好，而且的话呢，像这样的一个顶分破五均，然后的话呢又出现反抽力度比较弱，那么呢属于空头控盘。这是咱们前面用开线语言的一个视角来讲，一根中阴，后面的两根小阳星，连这个阴线的半分位都不能上去，连五均都不能站上，它就属于弱势的一种状态，空头控盘的状态。好，这是煤矽能源的一个态度，也是呢作为巩固。希望呢持续收听的粉丝朋友，如果说前面手中还有的或者是关注的，最起码呢像这样的下跌能够及早的去规避掉它的风险，这就是对于方法的一个运用和执行了。那么我们再来看一下放大参数，放大参数这个位置的话呢，到底是该纠错呢还是说该低吸呢？首先呢，咱们在前天讲的一个视角呢，这个位置冲高是五分钟级别3点卖点，那么在这个位置回撤的话呢，认为它会存在1分钟级别的这样的一个买点。那么这个级别以及呢买卖点是依据什么而来的？不是说想当然的认为它能买能卖。那么我们来看，先从小级别再从大级别的视角来讲，小级别的维度来看的话呢，我们先看1分钟，然后呢再看5分钟，再看30分钟，再看日线，大家就一目了然。好，用1分钟的一个视角的话呢，在10.55块附近，咱们前面对它的一个态度呢是属于这是1分钟下跌，内部的话呢一个小平台，两个小平台，它是有这样的趋势下跌趋势背驰的，就这个位置呢，它甚至可以连1分钟都够不成，可能是秒级别的，但是呢不影响它的结构和背驰。就是呢方法论一旦能够什么呢，成为理论或者成为这样的一个背后有它的一个道理，那么
用更大级别还是更小级别，它都是遵循一定的，就是其大无外，其小无内。好，那么这样的节点的话呢，其实你不能说，哎，日线的一个中枢下跌，日线的中枢下跌，然后呢出现 MACD 底背离，然后呢它们比较实验室背驰。如果放在一分钟上面，放在五分钟上面来，放在更小的级别上面来讲，你就不认识它，不行。就像什么，就像齐天大圣的金箍棒一样的，那么呢它可以无限大，它也可以无限小，但是呢你都能够要识别。好，那么这个节点呢，那么反弹呢，我们来看呢，这是一个小平台，这是一分钟上面两个小平台，它实际上走的是一个，虽然说呢空间不大，但是它结构是饱满的，而且呢上涨过程中也呈现这样的一个一分钟的趋势上背驰。那么它在五分钟图形上面来讲，这是五分钟的线段下，五分钟线段上。那么我们再看五分钟，用五分钟的一个视角来去观察的话呢，那么就属于在前天这个位置反弹呢，当时讲到找的是什么呢？找的是五分钟的三类卖点。为什么？因为反弹它没有接触上方的五分钟中枢下沿，没有接触的话呢，它就是属于标准定义下的三类卖点嘛，下跌、下上、上下上的这样的中枢组件离开段反周不能进入中枢的下沿，它就属于三类卖点嘛，这是属于标准的这样的定义。好，那么三类卖点的话呢，你前面有低吸，这是高抛的节点，前面没有低吸这个位置它依然是卖点，五分钟级别的三类卖点，三类卖点就应该减持嘛。如果说主动有的就应该去减，至于说你的操作级别如果说比这更大，五分钟操作级别呢都不是你的应对的，就是你都驾驭不了，那可能这样的一个在五分钟级别上的买卖点可能对你来讲就是很难去产生它的一个利润，或者产生这样的一个做它的差价。所以说呢，看自己的驾驭水平能不能，就是五分钟的级别的这样的买卖点能不能应对。好，那么这个位置回撤的话呢，那么它在干什么呢？其实当前它在走第二个五分钟中枢，可以这样去理解。这是五分钟线段上，五分钟线段下。这个五分钟线段下的话呢，那么对应的咱们前面讲的一个节点是什么呢？和前面这个位置相比较来讲，大概率会有攀升背驰。那么它内部主要说的有一分钟的结构回落，前低破与不破，这个位置会存在一次和这个位置呢同级别同类型的这样的一个机会点。机会点是什么呢？因为如果说这个位置不破前低呢，它可以做五分钟级别的二类买点来去看待。如果破一下前面低点，它们之间有这种盘整背驰，那么它也可以作为内部通过一分钟的走势，一分钟的走势类型，一分钟的这样的一个内部有结构有背驰，找一分钟的一类买点。但是呢它更多的是属于组建第二一个五分钟中枢而已，如果走一个五分钟线段上，那么又是新的卖点。所以说当前这个位置的话呢，向下观察细节，观察更小级别的这样的一个结构，找什么？找的是低吸高抛的一个节点。当然这是用五分钟的一个结构，看你五分钟的一个视角能不能跟得上，就是五分钟的这样的一个走势类型，五分钟买卖点是不是自己能驾驭的。好，如果说呢这个位置冲高依旧是上方10.52块的位置，上方的中枢下沿，如果说不能接触还是找卖点，这是低吸高抛出差价的一个视角。如果再往下的话呢，一旦它们之间有背驰，五分钟趋势下跌，趋势背驰，一旦呢发生这样的一个日线的强底分，这个位置呢它就是更好的、更稳的，或者是更有空间的机会点。好，这是放大参数。那么我们再继续呢往下面去看，这是用五分钟的走势类型来去观察的。所以说像当前呢，它的内部来讲，下跌震一震，下跌震一震，它是有抵抗的。所以这个位置呢，个人认为从它当前的一个走势的一个节奏来讲，它就在组建第二个五分钟中枢，五分钟线段上线段下，线段下完成之后的话呢，大概的会跟一个五分钟线段上，这是放大参数。那么我们看30分钟的视角，30分钟视角的话呢，那么对应的当前的一个节点是什么样的状况呢？30分钟实际上它3分钟线段下，当前的话呢，这个位置其实很前低10.55块的位置是一个观察节点。就那这个位置30分钟一笔上，30分钟一笔下。如果这个位置破下前面低点的话呢，它的一个推演还是属于从13.13块以来的30分钟的线段下的延续。如果这个位置始终不破10.55块的位置，那么向上看它能不能突破前面的高点。能突破前面高点的话呢，30分钟一笔上，那么它是属于一个30分钟线段下，30分钟新的线段上。好，那么30分钟线段上走完之后呢，观察它们之间是否有这样的一个30分钟线段上，那么观察的话呢，它的内部有没有五分钟的这样的一个背驰结构？有背驰的话呢，同样找卖点。好，这是30分钟的一个视角来去观察。如果说用更大的一个维度来去看待的话呢，这是30分钟上下上，30分钟下上下。如果说在内部有这样的一个背驰的一个节点，
比如说三层线段下、线段上、线段下，就是它什么样的剧情是一个更大的，用三十分钟级别的维度来去看待呢？三十分钟线段下，如果说走一个三层线段上，然后它再走一个三层线段下，这个三层线段下的话呢，它们之间有背驰，那么它的内部有背驰，那么对应的话呢，最起码可以期待一个三层线段上的一个剧情了。如果说更强一点的话呢，甚至走一个三层的大线段上，所以说呢，它的买卖点是不断的生长的。那么再看日K线的一个视角的话呢，从五块二毛三以来，它实际上还是属于日线的一个盘整上回落，日线的三个买点走出日线的一笔上，当前走的日线一笔下，观察这个一笔下何时结束的问题。前面这个位置呢，出现一个底分比较弱，它并不是强底分。那么如果说呢，底分之后反抽，因为连续呢小阳，连续的阳线连续的冲高，量能没有跟上，而且呢没有把这根阴线给覆盖掉，所以说呢还属于空头控盘的一个状态。但是这个位置呢，如果说回撤之后，耐心等待的一个节点是什么呢？这个位置如果说就震一震，阴阳交替震一震，震一震过之后再干嘛呢？后面再往下，哪怕呢破一下前面低点，如果说呢再出现这样的一个底分，而且是强底分，越往下的话呢，那么像它的一个对于空方能量的一种消耗和释放，一旦再出现强底分的话呢，那么它就属于更大级别的这样的一个买点，甚至上升到日线级别的。啊，刚才呢是用三十分钟视角来讲，这就属于上升到从一分钟级别的买卖点、五分钟级别的买卖点、三十分钟级别买卖点，以及日线级别的买卖点。当然，它对应的仓位是不一样的。那么用简单的一个语言来进行概括的话呢，就是当前放大参数向下靠近前低的节点，当前走的是五分钟线段下。五分钟线段下的话呢，那么它的是找什么？是找五分钟的不破前低是五分钟级别的二的买点。如果说破一下前面低点的话呢，它也会上演五分钟这样的一个大的盘整背驰。好，五分钟这样的一个大的盘整背驰，盘整背驰的话呢，那么对应的找的是什么呢？再结合 MACD 列出呢这个位置三十分钟下一三分下三分下三十分钟下，这是在三分钟下，那么这个位置 MACD 属于三十分钟这样的一个底背离的一个状态。那么这个位置呢，它实际上是靠近低吸的节点的。好，这是放大参数。好，那么以上的话呢，是咱们今天讲的一个内容，实际上更多的是一种，就是说呢，美景能源也好，放大参数也好，那么你的操作依据是什么？不能凭感觉，不能猜，不能洗，而是呢要有一个客观的标准和依据，这样的话才不会迷茫。然后咱们再用一分钟的时间的话呢，给大家做一个简单的回顾。回顾的内容是什么呢？是关于对应的像禅师对于钢铁战士的一个标准，就是买卖点，买点总是在恐慌的下跌当中形成，只要买点出现，那么义无反顾的买进，但是呢一定要注意仓位和级别。上涨总是在不同情绪的交织当中进行，抵抗住各种情绪的干扰，用钢铁般的意志把股票拿住，绝不中途抛下吃。这什么意思呢？如果说你坚守的原则位、坚守的趋势线没有破，它卖出的卖点也没有呈现，也不符合纠错，那么这可以去持股吗？卖点总在疯狂的上涨中形成，只要卖点出现手起刀落，就像美景能源出现这样的一个顶分破五均的时候，出现这样的一个三十分钟 MACD 顶背离的时候，对应的，那么你要么是卖出，要么是什么呢？要么就属于及时的把它减持嘛。那么也即便如果说减了，后面又破了，那么呢你持也是无形当中是属于高位的分批离场。好，那么再继续往下面去看，任何的操作失误只是一次跌倒，跌倒就爬不起来了，绝对不可能是钢铁战士，失误就要总结，绝对不在同一错误上翻两次。其实这一点要求还是非常高的，这一块的话呢，修禅也做不到说不在同一个错误上翻两次，但是呢要更加严谨，更加的勤于总结，勤于反思，然后的话呢让自己保持一颗平常心。买错比卖错严重，一旦确认买错了，一定要收取刀落，让股票见鬼去。如果市场给你一次改正错误的机会，你没有把握住，其实这里面就属于给你一类卖点你没有把握，给你二类卖点了，一定要走，二类卖点你也没错过了，给你三类卖点了，同样要减。好，市场只有你才能帮助你，被市场毁掉的是你，战胜市场的也是你，你比市场强悍，市场是你的，否则你就是市场的点心，踏准市场的节奏，就可以在刀山火海中逍遥游。好，这咱们今天讲的内容，只作为技术交流经验分享，不作为买卖依据。喜欢的朋友记得点击关注，欢迎积极的留言点赞。好，再见。